这一次的屯区国际艺术节呢，跟国台交合作。那国台交呢，是我们台湾历史最悠久的乐团。他们长期呢在雾峰耕耘。那这一次啊，我们延续去年的合作，希望呢不止在雾峰，我们在太平、大理啊，整个屯区呢也都可以享受这些精彩的艺文演出。在19场的演出当中啊，我们有13场是要卖票的哈，但是这票价其实很便宜，一场才100块。如果呢13场连票才600块钱，也就是说一场根本不需要到50块钱。所以我们希望文化能够平权，艺术呢要下乡，同时啊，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市民朋友能够养成这个使用者互惠，就是我们观赏很多的艺术表演演出等等呢，也能够有购票的这样的习惯，让我们的表演的环境会更加的健全啊。所以在这边这个再次的邀请我们的市民朋友，利用暑假期间，我们从7月13到8月25号啊，在分布呢在我们的屯区、雾峰、太平、大理啊，欢迎大家来一起来参与这些精彩的表演。最重要的一个是维也纳铜管五重奏，由维也纳几个交响乐团的首席们所组成的维也纳铜管五重奏很厉害，他们会来演奏两场。第二个从国外来的团队是中国圆号团，也就是说由华人在世界各地的交响乐团任职的法国号演奏家所组成的圆号团来演奏。再来第三个团队是香港青年交响乐团，香港青年交响乐团是由香港年轻一代的好手所组成的交响乐团。所以国外团队来自三个比较代表性的乐团，国内的团队呢，除了有8月1号国立台湾交响乐团赴美行前的演出，以萧泰然老师为主的纪念音乐会之外，再来就是我们邀请国内和目前在台面上非常有代表性的，比如说桃园交响管乐团、台北青年管乐团、南洋青年管乐团、萨克斯风团，还有徐家驹教授的低音管合奏团。再来呢，我们会有国立台湾交响乐团的青年管乐团啊，然后再来，这是音乐方面的。舞蹈方面，我们就邀请在地的吉氏舞团，所以我们有戏剧、有舞蹈、有音乐。那欢迎我们所有好朋友，如果你知道这个讯息，欢迎你来，不要错过这样的机会。而且最重要，票价很便宜。